们已累了40多天了，那妖猴恐怕早已累成灰烬了。这个妖猴偷吃蟠桃，盗我仙丹，自作孽，不可活呀！老头，你先别高兴，俺老孙还活着呢。师傅，他还没有死呢。山。放我出去，不然我就捣毁你的丹炉。哎呀，师傅，不得了了，怎么办呀？大胆妖猴，看我用三枚真火来炼他。童儿，随我来。时辰已到，开炉。